长的林口长庚医院的护士李北珍，她今天继续请假没有上班，态度显得很低调。而根据我们的了解，李北珍今年30几岁了，她也是两个孩子的母亲，从事护理工作10几年，待人处事非常的和善。在事件爆发之后，医护的同仁们站出来力挺，而不少的网友还 po 文声援她，共同谴责暴力。签名板上密密麻麻的名字是医护人员还有民众表达对于相待陈官威呼巴掌事件的不满，越来越多人出面力挺小护士李伟珍。不过李伟珍个性低调，事发至今都还没露面，红彤彤的脸颊肿起一大片，遭到相待呼巴掌的长庚医院护理师李伟珍今天继续请假。30多岁的李伟珍是两个孩子的妈，护理师资历超过10年，同事说她都是笑脸待人，对她的专业评价更是赞誉有加。在照顾病人上面，我是觉得她做事就是很尽责，那在临床的话，对学弟妹教学是个很负责的学姐。不过就是因为这样的专业，让李伟珍这次遭受暴力对待。他都对护理人员有很多无理的要求啦，然后就是仗着他是民相待王桂芬的恶行恶状被揭露之后，也引起各界挞伐，很多网友心疼护理师李伟珍的遭遇，纷纷 po 文声援，还有网友成立粉丝团为李伟珍集气谴责暴力。记者张慧玲综合报道。